好久没有录一个开箱视频了，最近不知不觉都已经到7月份了。今天这个视频呢，就给大家随便拍一拍最近就是买的，包括家属送给我的一些比较有意思的小东西。这个视频全程没有广告，那我们就开始吧。首先给大家展示一个最有意思的一个家属送的一个文创，这个帆布袋子大家可以看到这里这个图。这个就是家属，前段时间去上海参观一大会址给我带的一个文创，不知道是因为就是正好100年他们就才做了这个文创呢，还是说一直都有这个文创？我觉得还挺好看的，其实设计的。这边的花纹是一个他们的那个门洞的一个样子，红色底，然后黄色的一个这种设计，我觉得还挺好看的。这个帆布袋子质量还挺好的。除了这个帆布袋子呢，里面对了，这里还有一个这种绳子。这上面写的是1921到2021，那这个应该就是专门给100年设计的一个文创。这个袋子还蛮有设计感的，给大家看一看里面还有什么。这个里面也是另外买的一些周边。我觉得现在的这种像博物馆啊、纪念馆啊，他们的这个文创做的越来越好看了。这些周边其实当时我拿到我就特别想拆开，但是想说等着录视频一起拆，所以就放了一下。先看这个比较大的这个吧，这个竖着的就是一个这个门洞的样子，就是一大会址这个门洞的样子，做的还挺精致的，是一个那种铁盒的感觉。然后看看这个位置，它是一个大白兔，这个就是大白兔奶糖的一个周边，就大白兔奶糖也算是我们这一代人童年的回忆了。那我现在就把这个铁盒拆一下。看看里面的样子，哇，里面还有一个这种纸，它上面是一个介绍，关于那个第一次代表大会的会址的一个介绍。里面就是大白兔奶糖啦，好可爱哦！现在想把它拆一个来吃一下，这个就是那种童年的回忆的味道，还挺好吃的，好久没有吃大白兔了。这个奶糖吃完之后，这个盒子感觉还可以储存一些小物品啊，比如说首饰啊什么的，是不是？佳佳。接下来的这个小盒子是一个什么呢？这个其实是一个这种冻干咖啡，我感觉展示这个就特别像给他打广告，但其实他们就是好像和这个一大会址合作了一个这种文创。我觉得其实包装还挺有设计感的，上面写的是忆苦思甜，然后跟这个咖啡又比较匹配，就苦的感觉。然后这个里面就是一个个的这种小的冻干咖啡，这个大家应该看的挺多了，我就不拆开了。我平时其实没有怎么喝过，没有怎么喝这种，然后我也没有接这种相关的推广，因为我个人可能不是很喜欢喝速溶吧，但是应该他们家应该味道还不错。就没想到这个咖啡也能和这个一大会址能够融合在一起，做了一个文创，我还挺惊喜的。那这个就给大家展示到这里。接下来的一个也是我很喜欢的一个东西，这个应该是一个冰箱贴，就还挺小巧的。我刚拿到手上还以为是个 U 盘呢，我心想现在这年头谁还用 U 盘？后来家属说它是一个冰箱贴，那我现在就来拆一下。它这个也是这种门的造型，还挺精致的，真的还挺精致的啊！我好喜欢，因为我个人特别喜欢收集冰箱贴，基本上就是一般出去玩的时候呀，都会去专门买一个冰箱贴。它这个做的还挺精致的，背后还有一个这种小贴纸，上面也是这个他们的这个 logo 吧。不过这个冰箱贴好像和我的那个冰箱的颜色底色有一点太过于相近。但是我还是挺喜欢这个造型的。那这个一大会址的文创就开箱到这里，接下来给大家分享最近的3本书。这3本书其实我还没有拆，就是刚刚收到，只是今天就给大家简单的说一下是哪3本书。如果我之后看完了呢，再会给大家做一个那种就是读书分享之类的吧。
第一本书叫这个《斗魂》，它是那个稻盛和夫的书。这个人呢，其实我最开始接触他，还是我刚在我现在的就是工作的公司实习的时候。我记得当时帮就是我们的 leader 做了一个 PPT， 就是关于他的那个管理模式的一个东西，所以对这个人还算是微微的有一些了解。所以这个书感觉就最近在那个豆瓣读书排行还比较靠前，所以就想说看一看。然后这本书呢是关于心理治疗的。因为我觉得就是现在年轻人吧，也不只是年轻人，就大家多多少少心里可能会有一些或轻或严重的问题。我自己的话也是因为情绪的控制啊各方面不是特别好。然后我看很多美剧里面有经常出现这种心理治疗心理医生，我就很好奇这种到底是不是真的有用。他这本书就会介绍这个4大心理治疗流派啊，心理治疗的一些框架呀。其实它并不是说告诉你怎么样管理你的情绪的一本书，但它会是对这个心理治疗这件事情有一个简单的介绍。我觉得我还挺感兴趣的吧，就想知道一下到底是在做什么，然后通过什么样的方式去跟这个患者进行疏通。希望就是通过了解这个治疗的一些方式，也能够让自己治疗自己吧，大概是这个感觉。第3本书的话叫做《生命的探向》。这本书其实它的主要内容也是和心理治疗有关系的，因为这个作者他是一个临床心理学家，就他是做这个方面研究的。然后他的就是里面是讲他创立的这个意义疗法，然后我觉得也是可以去了解一下，但是因为我现在还没有开始看，所以也不太能够特别详细的给大家分享里面到底说的什么，就是给大家简单的开箱一下最近的3本书，都不是很厚，其实希望可以就是抽时间把它都给看掉。接下来就给大家看一看，最近我又买了一些新的这种耳饰。我就感觉自从就是耳洞就是度过了那种特别害怕把它弄破呀，要养耳朵那段时间后，就开始疯狂的买这些耳钉耳环。但是其实这种长的大的我其实平时很少戴，就除了要出去玩或者是要拍照那种。这个样子是一个我后来戴了一次，感觉它好像那种文具哦，其实是这个样子的，就是这种比较金属质感的，然后颜色也是这种类似于银色的这种感觉的一个耳环。这个是一个小的那种弯钩式的耳环，就是可以不用不叫耳环嘛，就是一个圈儿半圈。然后这个是可以不用戴那个耳堵的，但是我试戴了一下，我觉得不太推荐大家买，因为这种首先就很难戴，再一个就很难取，然后它戴上去之后还很容易移动，而且特别小，觉得不是特别好看。这一款其实我还挺喜欢的，但是我当时只买了1只，就是我只买了一边耳朵的。这个是一个这种圆环形的，但它这个圆环形呢又是那种金属色，上面还带了一点白色，我感觉就还蛮有设计感，就显得挺洋气的。不过这个我就只能戴1只耳朵，其实还挺好看的，而且这个就是穿上去也还挺方便，就不用那个就像那种如果是全封闭式的，你还得把它用力一点掰，这个就不用，就还挺好的。接下来这个的话呢是属于那种样子比较夸张的，这个上耳朵真的很好看，这个样子的，就它挺大的，然后我觉得就是拍照还蛮合适的，这个真的很好看，而且质感也还可以。还有一个这个样子的也超级好看，这个样子就是特别的戴上去就特别打眼，然后配那种衣服就是稍微仙气一点的呀，或者是职业一点的都还挺好看的。然后它其实看着挺贵气，有种那种珠宝的感觉，其实它是很轻的材质。不过这种大一点长一点的耳环呢，我个人就不能戴太久吧，如果戴一整天的话，我感觉耳朵还是会觉得有点重的，不是很舒服，而且戴着就不能很快的那种快走或跑步都感觉有东西在耳朵旁边甩，不是很适应，但样子真的挺好看的。最后要分享的这个呢，就是我最近买的粉底液，这个我也是就无脑跟风买的，买了是一个兰蔻的一个粉底液。因为我也不是美妆类的博主，所以也不太跟大家分享，就是专门分享化妆品。但是我之前用的是那个雅诗兰黛沁水的那个，我觉得挺好用，就是它比较细腻的粉质，感觉夏天用的话应该还可以。我试了一下这个粉质，这个粉底液还算是
比较细腻，不太会卡，希望好用吧。哇，今天的这个阳光好好。我现在又来继续开箱2个东西，因为我今天又收了2个快递。一个是我新买了一双这个拖鞋，是白色的，因为我实在觉得之前在家穿的那个拖鞋太丑了，而且又已经穿脏了，所以就换了一个新的。长这样，我看它这个拖鞋的描述是很舒服，有一种踩屎感。所以什么到底是踩屎感？这样看起来还蛮好看的，白色的。佳佳，你喜欢我的新鞋子吗？最后一个要拆的呢，是我买的这个新的睡衣。其实之前夏天的睡衣我一直都是穿那种，之前好久以前优衣库买了一些 T 恤啊，那些就是平时不怎么想穿出去了，就变成睡衣，因为反正也是全棉的嘛，在家穿。后来我就觉得在家还是想精致一点、小清新一点，所以就买了一个这种花的樱桃的睡衣。我有一个长袖的一套也是这个花色的，但是我当时那一套就是白色的，所以我想说这个连衣裙我就买一个这种蓝色的，是蓝色还是紫色？反正就这个。现在把它换上再拍一下。我现在换好了这个睡衣，看着还蛮舒服的。它是一个连衣裙的样子，然后这个袖口有个花边，但不是特别紧。我发现我晒得好黑啊，这样穿这个颜色显得我现在已经就是黑黄的。材质还是很舒服的，跟我之前那一套的那种长袖的是一个面料，长这样子。在卧室里用镜子拍一下，它这个其实没有那种很紧的收腰什么，就很宽松。这是我的拖鞋加上这个睡衣这样看我真的好黑，我的天。那这个7月份的一个小开箱视频就先到这里啦，接下来再给大家看看猫猫们。